剪开包装，倒入搅拌机搅拌发泡，比较2种不同的鲜奶油，植物性鲜奶油固定性高，好用来做造型，但动物性鲜奶油缺点就是在室温下很快就会融化。那你如果想看得很漂亮，可以放一段时间，放很久的话，都是用植物性鲜奶油。但是你蛋糕要好吃，都是用动物性鲜奶油。鲜奶油用50%，植物性用50%，做混合动作，你就可以放一段时间，又不会马上融化。动物性鲜奶油口感滑顺，奶香浓郁，色泽偏黄，成分较天然；植物性的则有化学物质合成，两者的价格至少相差2倍。如果偶尔吃蛋糕的话，其实就是它的完整性比较重要吧。如果说你是天天吃，那追求健康或者什么的，那比较重要。鲜奶油做成的蛋糕买来后最好放冷冻，在0度低温以下冰存，才不会出现蛋糕土石流惨况，毁了兴致。3立新闻胡克强、谭金奇台北采访报道。